比较陌生一点，所以我这边大概会花一点点时间跟大家说明一下我们这个系统是在做什么用的。好，爱包是做什么用的呢？就可能像是，以我们公司自己来讲，我们可能以前出去拜访客户，然后老板就要我们回去把报告写好，写好报告之后，可能老板看完之后，那这个报告基本上它就已经失去它的效果了，可能这个报告就会进入到我的 mail 里面，或者进入到卷宗，就被整理起来。那我可能过若干时，我要把这报告拿出来，再做一些那个确认的话，可能会很困难。那其实我们这解决什么问题呢？就是，比如像是报告内容常容易遗漏，就是我们都是要回去公司才能做记录嘛。那可能有时候记忆漏就忘掉了。好，那可能像资料保存不容易，就可能像是刚刚讲你报告写完之后就会进入到 mail， 进入到纸本，然后进入到就是其他保存的一个地方，它没有一个整合性。然后衍生刚刚说的那个资料分散跟纸本管理的一个问题，那其实是沟通跟整理上也不太方便。这个报告基本上只有你跟你的主管有一个对应的关系，那其他同事基本上都看不到。好，所以之前报告管理是有一些种种的一些问题产生。那使用我们的 Visabase 呢，爱报告就是我们可以用行动的一个界面来写报告。那第一个就是我们在报告的一个格式上，我们可以设定像是重要指标，也就类似像给我们的报告贴标签，就是这篇报告不只是一篇报告，它可能是一个业务的一个发展流程的某一个时间点发生的一件事情，那我可能就把它贴个标签记录在那边，那我之后要去查的话就会有个依据。然后其他也是一个统一的平台，就是我们这个业务群组可能所有的人都是在写这个报告，那就是大家可以互相看到互相的一个拜访的内容。然后它可以整个统整起来，然后接下来就是它可以随时随地的那个掌握客户资讯。就是我今天出去写报告的时候，我可能也先要看一下说之前在客户发生什么事情嘛，那我就看一下之前写的一个报告的一个内容。那我今天人在外面，我可能有问题想要问主管，我也可以直接在报告下面留言，那主管也可以在办公室内根据你这个报告去做一个回应。而其实就是刚讲了，我今天要回到公司才写报告嘛。那透过爱报告就是我今天拜访完，或者我在拜访同时间的时间点，我就可以把这个报告写在我的手机上面，而且用一个很快速勾选的方式就可以把报告做完。对，所以它等于解决了以前就是我们在做报告的时候会产生的一些问题。好，那就是我们请大家先进入一下我们 demo site， 那可能就是先请大家就是进入 Google， 然后搜寻爱报告3个字。然后你就会看到一个这样子的页面。我先带大家来看一下那个进入的画面。你看，我们来 Google 打爱报告，然后就可以看到我们爱报告 Visabase 的页面。请问这边大家都跟上吗？进去吗？对，要进去，然后就点进去爱报告里面，已经来了。好，然后我们爱报告跟 Feediq 两个官网是有联动的哈，就是来到其中一个，然后我来到旁边可以看到，就是下面有那个爱报告跟爱顾客两个部分，你只要切换过来就可以切换到爱顾客的官网。好，那我们现在来看爱报告的部分，那我们怎么样去测试呢？我们下面有一个什么试用爱报告，对，然后点进来。现在有跟上吗？还是我再一次？账号密码是不是？好，那个输入这边的账号密码。
就这边就是进入到我们官网之后，然后左下方有一个试用部分点下去。那如果你们用 IE 觉得很慢的话，请用 Google Chrome 的方式登录。那个密码，在页面的最下方，然后左下会有一个试用按钮。小姐，位对起。借过一下，挡住了。这边那用。在最下方。从哪边进啊？要来验证码。对，验证码。从哪边进啊？可以进来。进来。有了，然后帮我们打账号跟密码。哦，账号就是这个，对，这个 email 账号。哎呦，那种气用，创一个简单的。嘿啊，一大堆弄起来。有啲一工日出拢食饱就会，这种气用你用创较简单。好，大家都可以的哈。好，那我们进入下一页。啊，这边就讲怎么登录系统。那我们其实现在已经有中文的繁体中文跟简体中文都有，然后其实我们还有英文的部分。好，就假如我们有大陆的朋友也可以用。好，那现在大家可以看到进系统来主画面就是这几个区块。那这边就是我刚刚讲那个重要指标，报告的标签可以贴在这边。好，那我这边跟上面的画面不太一样，我这边就是讲我 demo 的部分。那下面大家可以实际去试玩看看系统的操作。好，那上面重要指标的部分嘛，这边是代办事项、代办区、代办报告。我个人的报告区会出现在这里的区块。然后最新的意思是说，就是我们这个团队所有人的报告会出现在这个区块。好，那右边两个部分呢，一个是热门标签的部分，好，然后再来是进阶搜寻的部分。那右边这两块是有关那个报告的搜寻，好，跟一个那个资料整理的部分。那我等一下会在细部每一块跟大家做说明。好，这样可以的话，我就进入到下一页。好，那就是首页这上面有3个部分嘛，一个是首页哈，首页这边就是大家看到那个几个功能区块，然后管理的页面，就可能你要去设定报告格式，或者设定每个人的权限或设定账号等等，就是来管理这边做处理。那我们要写报告的话，要写报告的话，就是进入到撰写的部分。好，点这里可以写报告。好，你们其实可以点进来看看怎么写报告，可以去试试看点那个撰写。好，点进来之后可以看到会有一个很基本的报告格式，然后它会有，比如像是客户的名称啊，这是基本的，然后像是那个什么访谈的内容是什么。就是主管可以在那边先预设一些内容写在这边，那就是我今天早上去写报告的时候，我就知道说哪些部分是我要注意到要写的东西，我可以先写在这里。然后你也可以设定一些那个什么勾选的栏位。你可以设定一些勾选的栏位，比如像是我们可能把产品啊，或者像这些课程的部分，可能用勾选的部分把它做起来，就是减少我们写报告的一个负担。用勾选的方式就可以把这个报告给完成。好，那大家到这边都还了解吗？这里没有勾选。勾选。哪里要勾选？Erica。他现在就教我学刚才讲的是正向的。就是一个范本，我们现在写报告。那你有看到勾选？那我们可以用手机去写报告，我们就用点选的。所以说我们为了要可能报告很简单，很快速，所以我们要勾选。哦，这个印象对吧？对对对，那这边的话都有一个
我现在跟各位说一下，因为我这边是我们的 demo 的影片，那可能跟各位进入到那个报告内容会写的不太一样。我们今天只是一个 demo site 而已。就这些指标部分是可以内部再设定的。可以，那个后面会讲到，你可以设定那个指标跟那个报告的栏位内容要写什么东西。好，那其实像你看这个写报告的时候，下面会有一个待办事项，就这个报告是完成或未完成。那我们通常这边设定是说，假如这个报告是可能你还有一些部分需要主管或同事确认的话，我就勾未完成。好，那它就会出现在刚前面的一个那个待办事项区。中间有一区块叫做待办事项嘛，那就是所有人就可以看到说，哦，这是我们目前哪些报告是需要确认还没完成的，就会记得来看，这样子，当做对自己的一个击催。好，那重要指标的部分呢？比较以我这个范本来讲，我会把它设定成像这个我去拜访客户，他是不是有预算，好，是不是有商机，然后这个案子是不是有竞争者，然后对方有没有接受提案等等。这些重要指标可以根据你们不同产业的需求自己去调整成自己要的一个形式，这样子。就像我们有 NPO 的客户，他这边可能就会改成说什么，他去拜访一个案家，关怀一个案家的一个历程，然后中间会发生的所有报告，他就根据那个历程点去贴标签。对。然后只要有贴的标签，就出现在刚刚首页的重要指标，你就可以知道可能某一段时间内哪种标签的报告出现过几篇，这样子做一个数量的统整。好，那比如像制定标签的部分，这边像是那个我们设定重要指标嘛，那你也可以对这个报告制定标签，比如说这是我写的报告，那我就要让人家知道说，这是 Bob 写的，我就贴个 Bob。那可能之后其他同事只要看到这个指标有一个 bug， 我就点 bug， 那就是所有我写的报告就跑出来了。这边可以去制定自己的一个重要标签。然后标签又出现在刚刚右上方的一个标签云的部分，这边点按会再做说明。好，那一样报告你也可以去附加答案进去的。那附加答案的内容是不限格式的，你要影片啊、图片、Word、Excel 都可以。好，那这个报告你可以去控制它的权限，就是说，可能有些同事跟同事之间不希望我们互相的报告被对方看到，那我可能就设定一下，就是说我这个报告只要我的主管看到就好，其他同事不能看，那我就可以来权限设定的部分，刚刚是报告内容嘛，然后上面有个权限设定，来到这边就可以去。放慢一点，有点快。太快了，太快了，你修就订了。放慢一点。好，左边有一个客访内容区块嘛，这是刚刚赚钱的部分。那右边有一个权限设定，那进来就可以去控制我刚刚讲的一个我们的权限部分。你要给谁可以让看到这篇报告，然后谁不用看，这样子。OK， 那到这边大家都还了解吗？最好重讲一次哦。真的啊。tempo 放慢一点。真的哦。你先讲一下，看有咩啊？在你咧讲。我嘛想要在聊甲咱台湾无共，啥无共是咧。我看那再直接用大家的范本跟大家讲一下哈。你看我们有几个区块，重要指标，然后待办区域，然后我的报告内容，然后最新的一个，我们这个群组里面所有人的报告会出现在这里。然后热门标签，然后公共的字节。哎，你说。无共款来来聊。你的画面跟我的画面完全不一样，不晓得在哪里。对啊，我找无你咧讲啥。换了你把字幕画面切换，变成是你控制这个画面，然后他们看到是你的画面，然后你再切换回来。对啊，我才咧讲，对袂起来。对啊，跟你刚讲的是。你可能哇，他那个还要输入账号密码，还是小账号簿吧，这些小抄的给他
啊，不会，不能进不进去。来，跟那个小姐借一下。快了，这个 tempo 太快了。对啊，应该统一画面，他讲我们看，然后操作给我们看。那统一画面赶那点，我的工作对点下，有点统一画面啦。哦，拜托，三号密码讲话是较简单的咯，做 demo 怎么做同样难？你们同意吗？对不对？1、2、3、4，哦，对不对？小三账号小三，1、2、3、4，不是很好记吗？用英文的小三，小三。真紧啊！这真紧啊！哎，知道对，厉害厉害，早就来了。不错不错。对呀对呀对呀，该来的好几个，我们的来好几个。对啊，我头咧去看伊咧去啊嘛，去足久的。好。